北京大学教授孔庆东日前在点评一段香港人和内地游客在地铁里面争执的视频时，批评香港人素质低是狗的言论。香港两名行政长官参选人回应的时候都指出，法治精神是香港的核心价值。香港人呢不是狗，我知道呢法治呢是我们的核心价值。香港人呢是绝大多数都是很自觉性地守法的，这个是值得尊重，这个亦都表达了香港人的素质。所以我是不会用一些这样的言论去描绘任何一种人的。他是一个大学的教授，一个教授应该有一个教授的品格。我相信孔教授他这番言论不代表内地同胞对香港社会的看法的。香港崇尚和捍卫的法治精神是香港重要的核心价值的。我看我们不要过分解读个别人的言论或者行为。香港和内地呢，我们是同胞关系，我们是一个国家的人民。